听说这次的彰化找好料啊，不仅要看潮汐，还要找高手来帮忙。哎呦，高手中的高手啊，听起来很有意思哦。不过这个好料到底是何方神圣啊？看起来不简单哎。现在是七点，好不好？为什么七点我们在这个地方要来捕海鲜来的？东西给我，帅气，就这把。你一般都用小白饭，你一般用这把捕什么东西啊？能吃的鱼都能捕，能吃的都能捕。对，没有错，不得了，你就知道我们这一次要捕的东西是不一样的，好不好？水哦，这么做数吧。我们还要等一位老师，等老师。对，啊、他在那边。到了，对，就是那一位。老师，你老师哦，你好。你好。嘿啊，我们今天要去抓什么？我们抓蛤蜊啊，蛤蜊啊，它的名字啊，俗名叫做恰吹啊。恰吹啊。蛤名就是银蛤。紫色的紫，云天上那个云呢是银蛤。我们要抓蛤蜊，是不是？嗯。小妹妹。对。啊，抓蛤蜊，你给我这干嘛？啊，你不是说要？可不是吗？我说要。走走走，搓搓搓搓搓。好，过来。啊，那我这只虾怎么办？俗称赤嘴仔的紫云蛤，据说是云嘉南地区的限定好料，形状比文蛤浑圆许多，外壳内有环状花纹。壳内略带点紫色，因为生长在潮间带，所以要前往到目的地的过程啊，也是格外的辛苦啊。我们这样浩浩荡荡啊，现在几点？八点。走了将近一个钟头，你一定觉得说我们已经离很远了，没有？你往后面看，就在那边。不远啊。所以这个地方就是我们要抓蛤蜊的地方。蛤蜊的地方，对，是不是？啊，怎么抓？立马就示范起来。用铁耙。嘿。啊怎么挖？挖怎么挖？铁耙挖，有些用钝的，有些用贵的。嘿，怎么挖？有些两只手，就是这样。嘿，挖起来。啊，有吗？有。哎，真的就有哦。有。有在哪边？这个有，哦，这个有。有在哪边呢、啊？这个有啊。经营有呢，我看它。有了，有了，大家都有了。哎呀，这是大条还是细条？这是普通的呢。这是啊，这细条呗，这细条呗。这细条呗。啊，这是活的还是死的？这个小的。哎，好像是活的，你看。这个不是蛤蜊吧？这是就脆鸡蛋，脆这什么？恰脆，恰脆、啊。还是恰脆的，蛤蜊油等一下会。它比较是偏咸吧？没有，它是海水。不是啊，不是啊，咸类。哦，咸类，对。因为你看那个蛤蟆哦，跟咸的差异性，咸的话这边会有一横一横。对，对不对？没错。这比较偏咸类。嗯，对。对不对？比较咸的、啊，哎、欸，有沙了。比较咸，有沙。不是、啊，我是讲。该它姓拉拉，对不？它不是蛤蟆嘛，它是拉，对不？三角形的。哦，所以你看这个错。好，啊不是、啊、大哥，啊你的骨皮，哎、啊、我们现在是，这是你就是按你的骨，然后就开始抓了，是不是？对对对。啊，没有休息。没有休息哦。没有休息，不要休息，要休息人家已经挖五斤，你才挖两斤呢、啊。没有没，啊一上去的话，人家抬那么多，你挑那么少。对，是最悲感的。是谁找他来的？对，还有不能休息哦，你是不是？都没有休息的，好像战争一样。都可以。战争一样。对对对。来到这边就像战争，就是好像战争一样，不能输人家。你要跟谁比？跟有来挖的人比啊。好。还有跟自己比。好。昨天挖18斤，今天要挖20斤，这样要有这个斗志。不是、啊，你是军人退伍是吧？不是，我当过军队啊。我跟你讲这样子，我们两个比就好了。好，我没办法跟他比。OK， 没问题，对不对？嗯。那艾鱼，你是来第几次？来第一次，少来。没有来抓过。没有没有，从来没有。没有啊，你约我来。买过，他买了。我买过而已。你在买？对对对对对，我还收购的。哦，不好意思，你等我一下。买一会叫我来看一下，就直接按头岸边买就好，走那么远。对，没关系，既然来了我们就挖，好不好？碍于你来买过，嗯，我连来都没来过，好不好？我跟他一股年纪 ，OK OK， 好不好？好，还 OK 的，怎么可能？来挖，好，开始挖。如果挖了他们10次哈、哦，挖不到就换一个地方哦，不要在那边一直挖。好，听到了哈、哦，好，挖10次。挖不到，那是挖不到，没有了，就可以收工了。人家好像挖，人家收光了。哦，好了，开始挖了。老师说，这片潮间带因为岸边呐、啊、泥沙淤积，赤嘴仔不易存活，再加上越来越多人采挖，
现在啊都要走到海中间才挖得到哦。哦，有了，怎么都死掉的啦？死掉，等下看啊，这个怎么样？这太小了，这么小可以拿吗？可以拿了。不是嘞，这么小，要不然让它再养大一点。再给它放这个呢，这个你看，大哥你看一下。这个会长大。老师你看一下，安内。那个要放着。放着。明显就可以，明显就可以看到，哦，这也太小了。用贵的。怎么腰不好？腰不好就用贵的，没关系。男人最怕腰不好，好不用。好啊，没有关系啊，大家出来一起在工作这样笑吼。要就平常一点起啊，撞的话就是这样，不要起来。撞的时候，我们以前小时候就这样，那撞的时候啊，你休滚，这过过惨了，擦样啊，要这样休息啊。你是什么？我是因为青蛙装。我跟你讲，这真的太紧，你们买太小件，你看，而且我跟你讲，我其实我这样是舒服，因为正好卡住，有没有？是真的卡住，不然没办法，这腰不好，什么什么那什么。哎呀，大哥，你说十次这边都没有，你有拿？你有抓到吗？有啊，抓五颗了。那我比你多，我大概八颗。哇，很厉害。会粘呐，这个脚会粘住了哦。人家就一个拖这样拖哎。好了，我们认真一点，好像来这边我们都没有认真在挖。哎，都很小呢。嗯，很小。不行，我觉得这边不行，我们要换个地方。往前走啊，还要往前走。高手中的高手果然不一样，一出手便知有没有啊。高手阿贝啊，原本是当老师哦，退休后才开始挖刺嘴仔，当成运动赚零花钱哦。好，我就在这边，我目前离他们大概有八九公尺。大哥说，哎，是这样，十次是不是？没有就换地方哦。降下去嘛，一翻过来，这样比较清楚，你不要浅浅的，因为，你看，它就是有差，我稍微洗一下好了。你看三颗，对不对？所以我就从这边开始开疆辟土，哦，从这边开始，有哦，我有摸到，洗一洗比较清楚一点，有没有？这个就大颗了，目前踩到最大颗这个。就是不要，哎呦，吼吼吼吼！你看，你看，这也是两三颗，但太小了啦。哦，有哦，听到声音喽。这其实有点大海捞针呢。哎，它已经往前大概推进了有十公尺，哦，而且它真的没有停。哎呦，它停下来，看起来它发现什么了？记者那边现场问你实况转播，它现在发现什么了？它发现我嘞。我就开始动，所以他是会休息的嘛，对不对？你不要以为我现在跪在这边是休息哦，真的就是躺下来睡觉。我跪着其实也是一种工作，你知道吗？哎，这边还有哎，哦，睡哦，你看这个地方啊，位于啊彰滨工业区县西水道61快速道路旁边。想要赚外快啊，自备一根铁耙，一直撒网啊，免经验、免会员，挖到了通通给你免费带回家。哎，老师，差不多了呢。哦，跟大家郑重介绍一下，后面这位你不要等到他，对，后面这位是腰好的，左边这位哦就是这位腰还可以的，右边这位就是我腰不好的。我们来看一下成绩是多少哦。虾米，这是你挖，你刚挖一桶哦。对啊，我是这样子的，三分之一。三分之一，你呢？我的一点点而已，他跟我差不多嘛。对啊。所以这个故事告诉我们一件事情，腰还可以跟腰不好的踩到差不多，一定要腰好。所以我看你没有停，腰力哦，你跟那个自走炮一样，你走到哪边就一直挖，一直挖，一直挖，没有停哦。对。所以你在挖的时候，你脑袋在想什么？脑袋还要一直往前走。你的脑袋说我要挖，我要挖，我要挖，这样挖，要挖，要要挖，这个才会满。哦，我跟你说，我刚刚去那个，你看，哦，大不大颗？你也吓到对不对？这大颗。你看这个，我跟你讲，这个我说实在，我们这种挖是这样，重质不重量。其实如果说把这个小颗哦，这可以死掉了啊。这个有包头哦，好好好，里面的包头。
没关系，我还有大哥的，你看。可以我们要的是精神，他不是他死的时候，他羽化成仙，对对不对？哦，对。我要的是这样种植。如果说我今天把小颗也放进去，我跟你讲，哦，大概是两三桶，我是都把它丢掉了。你有拍到吗？对不对？对。你少来就没拍到。重点不重要了。对。我可以请教你一件事情，为什么你衣服都没有脏？久了就这样啊。因为它是半蹲的情况下，它在挖的时候它不会喷到。哦，那很有趣的，你看它也没有脏，对不对？它不一样，它跟它不一样，它是懒惰。对不对？这个看不一样，看我过来，我来看。对啊，他是勤劳，对不？对，你真的很用功了，对不对？啊，这个我这样挖，我可以带走。这个要带走啊，你们带走啊。这你也给我们。哦，给你们好了，没关系。但你等于做白工哎。没有关系的。真的吗？这样好不好？也不要说我们这样抢你饭碗，我们讲我们把大哥的挑走就好，好不好？笑什么？因为节目那个画面，等一下要在这边就可以洗了。哦，好，先洗，好，怎么洗？来，我们来洗。这个怎么洗啊？哦，来，放在袋子里面哦。放在袋子里哦。袋子里面好。这次啊，我就要用寻龙鱼跟刺嘴仔，结合泰式料理高手所交流的心得，来做一道泰式中华鲟给小潘潘品尝啊。这种啊，从无到有，这是寻找食材，最后在餐桌上面把它呈现出来，是，这是最开心的。好，我们今天做一个泰式口味的。好，一般你们中华鲟怎么做？清蒸跟煮汤。对，哦，其实它呢，重味道，好比说像麻辣的，或是香辣的，都非常好吃。真的吗？对。哦，弄点咖喱粉进来，然后呢，盐巴放进来。这个是刚刚我弄的猪油。好，来，中华鲟放进来。哦，任何时候尽可能，哦，用手去感受。好，这边这样子对不对？那你把它拿起来，好，送进烤箱。好，接下来就准备一些料。哦，待会这个炒完之后会有一个酱汁。你有吃过泰式的咖喱螃蟹吗？泰式有吃过吗？我现在做的这个就是咖喱螃蟹的配料。嗯，我们现在所切的这些东西都是在丰富它的味道。嗯，哦，辣椒、葱、南姜，哦，然后香茅。接下来就来炒料了，洋葱先进来，因为鱼大只啊，洋葱我们弄多一点。啊，这是刚刚的那个咖喱，对不对？可以放一点进来，油啦，咖喱就咖喱，对。好，然后接下来这有葱、香茅、辣椒、哦、蒜头、柠檬叶也有哦。这个其实你只要去那个东协，你就可以都买得到。我们就在那边买。但这些只要放进来，泰国的元素就有了。嗯，很香。对，泰国元素就有。嗯。那接下来蚝油，然后来咖喱粉，又更香了，对不对？对。那这些现在是把它炒到香气有了，对不对？对。但这样还不行，拿水。哦，这边有水滚了。这时候会把什么？会把蔬菜的甜、咖喱什么都会让它整个布满里面。嗯。好，这个时候健壮的阿伯热心招，热心赞助了。光酱就很好吃的啦。对。那你想想看，这个到底汤汁释放出来，你还有什么？你还有那条鱼耶。嗯，香。香哦。哦，你们家的鲟。嗯，香哦。香。整片拿过来，水哦，开了是不是？开了。可以吗？甜，它咸度也够哎，因为它这个其实蛮咸的，对不对？烫到对不对？椰奶鲜，椰奶下去可以综合一下。Very very good。来一点点的鱼露提鲜，等它稍微滚一下。嗯。然后个人还会再加一点点，再上再下。好，当小潘潘他们家的中华鲟就是寻龙鱼遇到了泰式的酱汁，嗯，你也应该蛮好奇。我真的很好奇，对啊，你试试看。
我真的蛮惊讶的。怎么说？因为通常巡逻员没有人在烤。真的吗？真的啊。有嘞。真的哦、喔，真的有吃过、啊。家没有人在烤。真的真的。烤真的很好吃啊。嗯。如果你今天是用炭烤，我跟你说更好吃。嗯。炭烤可以到1000多度。所以你炭烤的时候，你可以烤到什么？烤到那个里面的鱼水分都还在。嗯嗯。那因为我希望可以烤到有点恰恰。嗯。烤箱都会有这个问题。